不动产借贷媒合平台 IMB 涉嫌吸金25亿，其中这名主嫌曾国伟被前立委黄国昌爆料，他其实早在2016年的时候就已经遭到通缉，却依然逍遥法外，一直到2020年的2月，还曾经跟绿营的林佳龙以及陈欧珀来这个基金会参加活动，并且留下合影。照片里面，曾国伟就站在立委陈欧珀旁边，正中间的就是时任的交通部长林佳龙。而且这场参访席间不乏商界大咖，也显示曾国伟的人际关系很不一般。如今黄国昌在脸书爆料，曾国伟十几年前就被列为质评对象，因为他是四海帮海天堂桃园分堂的堂主，当时不仅在桃园经营四海帮旗下的特种行业，更在地方上对许多公司进行暴力讨债、非法侵占。而他2004年犯下枪炮案，拖了12年，好不容易在2016年的3月由最高法院驳回上诉，判刑确定，但竟然没有入监执行，后续又面临许多起刑案的追诉而遭到法院通缉。但他逍遥7年完全没事，还出席各种公开活动，结交政商权贵，出入市长办公室，痛批简直离谱至极。这些诈骗集团希望借由绿营这些执政高层的公信力，那去让更多的人相信他们的产品，相信他们的诈骗，通缉犯还可以不断的出入市长的办公室，是不是就是因为他跟绿营的高层关系较好，所以呢才能够被轻轻的放过？议员的脸书也贴出曾国伟曾经进入台南市长黄伟哲的办公室，还让市长拿产品合照，如此公开的和政商界接触，加上对外宣称的假名字，让大家没质疑他的真实身份。如今因为涉嫌吸金，也让合照里的政商人士纷纷走避。TVBS 新闻小米政府新燕台北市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